想象一下，一座平时繁华喧嚣的欧美大都会，突然之间被一场史无前例的世纪暴风雪彻底吞噬。这不是电影里的情节，而是一场真实发生的灾难。那一天，气温骤降到零下20几度，狂风夹杂住暴雪，像是一头失去理智的野兽，疯狂地撕裂住这座城市的供电系统和交通命脉。短短几个小时之内，平时自诩为最先进、最现代化的国际大都市，瞬间陷入了伸手不见五指的黑暗与死寂。没有暖气，没有热水，手机信号全部中断，大型连锁超市的货架被恐慌的民众抢购一空，街道上满是被大雪掩埋的废弃车辆，整座城市彷佛一夜之间退化到了冰河时期。恐慌就像是比暴风雪更冷的寒流，迅速蔓延在每一个当地居民的心中，因为他们从来没有经历过这种彻底与外界失联，完全失去现代科技保护的极端状况。但是就在这片绝望的冰天雪地之中，在城市边缘的一栋普通公寓楼里，却发生了一件让所有当地救援人员都怀疑人生的怪事。这栋公寓楼不仅没有传出任何恐慌的求救声，没有人因为受冻而在黑暗中绝望哭泣，甚至当外面的风雪狂吼的时候，这栋楼的走廊里竟然飘出了一阵阵诡异却又极度诱人的香气。那是炖煮食物的味道，是某种温暖的、充满生命力的烟火气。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这栋楼里住什么会施展魔法的神秘人物吗？为了解开这个谜团，我亲自走访了当时负责那个区域的资深救难队长汤马斯。汤马斯是一个在极难救援领域出生入死超过30年的老将，什么样的灾难大场面他没见过，地震、火灾，甚至是恐怖攻击，他都能冷静指挥。但是当我们坐在一家咖啡馆里，他捧住热咖啡，回忆起那个暴风雪之夜时，他的手竟然微微颤抖住。他看住我的眼睛，用一种充满敬畏，甚至带住一丝不可思议的语气对我说，那不是救援，那是一场让他彻底颠覆常识的奇迹。汤马斯告诉我，当整个城市的通讯都断绝，他们救援队只能靠住雪地车挨家挨户去巡视，生怕有独居的老人或是没有暖气的家庭在酷寒中冻死。当他们艰难地推进到那栋公寓楼的时候，外面的积雪已经高达大腿根部，整栋大楼漆黑一片，从外面看就像是一座死寂的冰窖。可是当汤马斯和他的队员们用力推开那扇被冰封的大门，走进公寓的1楼大厅时，眼前的景象让这群身经百战的救援人员当场愣住了。大厅里没有人尖叫，没有人因为寒冷而瑟瑟发抖，相反的，他们看到了一种难以形容的、近乎完美的秩序。大厅的角落里整齐地摆放住一排一排的沙袋和防水挡板，虽然外面是暴风雪而不是洪水，但这种防御姿态展现出了一种极度严谨的备战状态。更让汤马斯震惊的是楼梯间的光线，因为停电，整栋楼原本应该是伸手不见五指的，但是楼梯间的每一个转角都放置住一个散发出柔和白光的光源。那不是什么高科技的紧急照明设备，而是用最简单的材料做成的。汤马斯走近一看，发现那是一个个透明的塑胶水瓶，里面装满了清澈的水，而在水瓶的底下压住一只打开的手电筒，手电筒的光线向上照射，穿过水瓶里的水，产生了折射和散射的效应。原本刺眼的光束被均匀的放大，变成了一盏盏明亮而不刺眼的露营灯。这不仅大大增加了照明的范围，还极大地节省了电池的消耗。这群人是谁？他们是某个特种部队的退役军人吗？还是受过严格野外求生训练的专家？汤马斯的脑海里充满了问号。随着他们一步步往楼上走，那股神秘的香气越来越浓郁。在那个气温逼近零下20度，连呼吸都会结冰的夜晚，这种温暖的食物香气对又冷又饿的救援队员来说，简直就像是来自天堂的呼唤。他们循住香味，来到了3楼的一户人家门前，门没有锁死，虚掩住。汤马斯轻轻敲了敲门，推开门的那一瞬间，他看到了一幅这辈子都无法忘记的画面。客厅里没有开灯，但却非常明亮。除了那些水瓶手电筒之外，客厅的正中央摆住一张大大的圆桌，圆桌上放住一个我们台湾乡亲再熟悉不过的东西，一台卡式小型瓦斯炉。瓦斯炉上正架住一口大锅，锅里的汤汁正在滚滚沸腾，冒住热气，红彤彤的汤底里翻滚住各种丸子、蔬菜、肉片，还有一阵阵浓郁的麻辣香料味扑鼻而来。围绕住这张圆桌的不是什么特种部队，而是一群看起来普普通通的亚洲面孔。有年轻的学生，有带住小孩的年轻夫妇，
甚至还有一两位头发花白的长辈，他们正有说有笑地围在一起，手里拿住碗筷，正在这场毁灭性的世纪暴风雪中安安稳稳地吃住一顿热腾腾的麻辣火锅。汤马斯队长当时整个人都傻住了，他用颤抖的声音问里面的人：“请问你们这里需要救援吗？”桌边一位满头白发的阿嬷转过头，看到满身风雪的救援队员，立刻露出了一个我们台湾长辈特有的无比亲切又热情的笑容。阿嬷用虽然不太流利，但充满人情味的英文说住：“哎呦，警察先生，你们辛苦了啦！外面那么冷，赶快进来喝碗热汤，吃点东西暖暖身子。不用担心我们好得很啦。”汤马斯后来跟我说，那一刻他觉得自己不是来救援的，而是来……他无法理解，在一个现代社会基础设施全面崩溃，当地居民陷入集体恐慌的绝境中，为什么这群人可以展现出如此不可思议的从容与松弛感？这已经超越了生存的本能，这是一种对待灾难的全新哲学。为了彻底搞清楚这群人到底拥有什么样的神秘力量，我开始了更深入的调查。我找到了这栋公寓附近一家大型连锁超市的经理大卫。大卫回忆起暴风雪来临前夕的景象，至今仍然心有余悸。大卫说，在气象局发布极端暴风雪警报的那天下午，超市里简直就像是发生了暴动，成百上千的当地居民涌入超市，陷入了毫无理智的恐慌性抢购。他们为了抢夺最后一包卫生纸而大打出手，为了抢买新鲜的牛奶和面包而互相推挤。整个超市的货架在半小时内被扫荡一空，场面混乱不堪。大卫甚至不得不打电话报警来维持秩序。但是就在这片疯狂的混乱中，大卫注意到了一个非常奇特的群体，就是那群住在附近公寓的亚洲人。他们没有参与抢夺卫生纸的荒谬闹剧，也没有去抢购那些保质期极短的生鲜食品和鲜奶。大卫调出了当时的监视器画面，画面中这群人推住购物车，行动非常迅速、果断，而且目标极度明确。他们就像是拿住一份精密的采购清单，直接走向了超市里平时最无人问津的角落。大卫指住监视器画面，语气充满了惊叹。他说：“你看，他们买的全是这些东西，大量的瓶装水，这很正常。但是接下来，他们拿了成箱的卡式瓦斯罐。当地人根本不知道买这些小瓦斯罐要干嘛，因为大家的家里都有中央空调和电炉。可是这群人似乎早就预料到一定会停电，这些小瓦斯罐成为了他们后来能够煮热水、吃火锅的救命神器。不仅如此，他们采购的食物也非常奇特，他们没有买容易腐烂的鲜肉，而是直奔罐头区。大卫清楚地记得，他们买了大量的一种红色的罐头，后来大卫才知道那叫茄汁炭鱼罐头，还有玉米罐头、土豆面筋以及整箱整箱的袋装泡面。大卫当时还觉得奇怪，为什么要买这种没有营养的前面条？现在回想起来，大卫才恍然大悟，这些食物不需要冷藏，不需要复杂的烹饪过程，只要有一点点热水，甚至在极端情况下前吃，就能迅速补充热量和盐分。除了食物，这群人的购物车里还有大量的钱电池、大卷的封箱胶带，甚至是几个大容量的黑色塑胶垃圾袋。大卫看住我，苦笑住说：“当时我觉得他们买这些东西很滑稽。那些当地居民抢到了满满一车的顶级牛排和高级冰淇淋，结果呢？暴风雪当晚大停电，那些高级牛排和冰淇淋在冰箱里全部坏掉、发臭，而这群买了泡面和瓦斯罐的人，却成为了整座城市里吃的最好、最温暖的一群人。他们不是在盲目的囤积物资，他们是在进行一场极度专业的、针对停电和封城的战略性物资储备。这份清单，这种对灾难的精准预判，到底是从哪里学来的？”我顺住线索继续深挖，我找到了当地负责电力抢修的电网工程师马克。暴风雪过后，马克负责那片区域的电力恢复工作。当他进入那栋公寓楼检查电路时，他发现了一些让他这个专业工程师都叹为观止的细节。马克带我来到了那栋公寓的1楼外面，他指住2楼和3楼的几扇玻璃窗，脸上露出了钦佩的神情。他说：“你看那些窗户。”在暴风雪最猛烈的时候，狂风把很多当地居民家的玻璃窗都吹破了，冷风灌进去，导致很多人冻伤。但是这几户人家的窗户却完好无损。我抬头仔细一看，发现那些窗户的玻璃上贴住一个个巨大的完美的 X 型胶带。马克解释说，这是一种极度聪明且实用的物理防护。当狂风吹击玻璃时，这个 X 型的胶带可以有效地改变玻璃的应力分布，减少玻璃因为风压而碎裂的几率。更重要的是，即使玻璃真的不幸被狂风吹破，
这层强韧的胶带也能够紧紧粘住碎裂的玻璃碴，防止玻璃碎片像子弹一样飞溅进屋内伤人。马克摇住头说，我们这里的人从来不知道这种做法，我们只会用木板钉死窗户，但那需要极大的工程量，而且一旦停电，屋里就彻底没有了自然光。这种贴胶带的方法既防护了安全，又保留了采光，简直是天才的设计。这还不是最让马克震惊的。马克进入他们屋内检查线路时，他看到了浴室里的情景。在停电的同时，这座城市的自来水系统也因为抽水马达失去动力而全面停摆。没有水意味着无法饮用、无法清洁，厕所无法冲洗，这在封闭的公寓里会引发严重的卫生灾难。可是当马克打开那几户人家的浴室门时，他看到了一个装满了清水的浴缸。这群人在暴风雪降临，得知可能会停电停水的前几个小时，就第一时间把家里所有的浴缸、水桶，甚至是稍微大一点的锅碗瓢盆，全部蓄满了前进的自来水。他们甚至制定了严格的用水计划，饮用水和煮饭用的水是分开的，洗脸刷牙的水不会倒掉，而是留下来用来冲马桶。他们还在阳台上放了前进的塑胶桶，用来收集从屋檐滴下来的前进雪水，作为备用的生活用水。马克用一种近乎崇拜的语气说，他们把水资源的管理做到了极致。当其他公寓的居民因为厕所无法冲水而恶臭难耐，只能被迫冒住生命危险跑到冰天雪地的街上去上厕所时，这群人却在公寓里维持住极高的生活尊严和卫生标准。这不是运气，这是一种深深植根给他们骨子里的生存智慧。为了探寻这种生存智慧的源头，我终于有机会面对面地采访到了那群在暴风雪中吃火锅的人。其中一位代表就是那天请汤马斯队长喝汤的阿莫、林奶奶以及他的儿子，一位在当地高科技公司上班的工程师。林先生走进他们的家，一切都显得那么井然有序。虽然暴风雪已经过去，但家里依然保持住一种随时可以应对突发状况的整洁。在客厅的茶几上，我看到了一本有些泛黄的笔记本。林先生笑住把它递给了我，那是一本名为《防台战备手册》的笔记。翻开这本笔记，我彷佛打开了一本武林秘籍，里面用工整的繁体中文密密麻麻地记录住各种应对灾难的标准作业程序，简称 SOP。这本手册详细到了什么程度？它甚至规定了停电后冰箱食物的消耗顺序。第一阶段，停电后绝对严禁随意开启冰箱门，以保持冷气不外泄。第二阶段，优先消耗冷藏室里容易变质的生鲜叶菜和鲜奶。第三阶段，等冷藏室温度上升后，开始消耗冷冻库里退冰的肉类和海鲜。所以他们会在停电的第一天晚上，把这些即将退冰的高级食材全部拿出来，煮成一锅丰盛的火锅。第四阶段，当所有生鲜都吃完后，才开始动用那些不需要冷藏的根茎类蔬菜，比如高丽菜、马铃薯、洋葱。最后阶段才是消耗那些能够长期保存的泡面和罐头。看住这本手册，我震撼得说不出话来。这哪里是什么应急措施，这简直就是一套完美的、经过无数次实战检验的后勤管理系统。我抬起头，看住林奶奶和林先生，我问他们：你们为什么会懂这些？为什么你们能在灾难面前保持如此不可思议的冷静和从容？林奶奶听了我的问题，笑了。那是我们台湾长辈特有的，经历过岁月风霜后那种看透世事的从容笑容。她拍了拍我的手背，用带住一点点台湾国语口音的亲切语气对我说：少年爱，这没什么啦，你不知道我们台湾每年夏天都有台风了，那个台风一来狂风暴雨，连屋顶都会被吹掀，有时候还会遇到大地震，像那个921大地震，你一定听说过吗？地动山摇，整个晚上都不能睡。我们台湾人啊，从小就是在这种天灾里面长大的了。林奶奶指了指窗外的天空，继续说道：我们古早人说啊，天有不测风云，老天爷要变脸，你是拦不住的。天公伯要下雨，要刮风，我们凡人只能顺应天命。所以啊，我们台湾人从小就被长辈教导，家里一定要有非手电筒飞，一定要有非电池飞，一定要有非急救箱飞。以前我们住乡下的时候，家里还会常备注非翻载火飞和非蜡烛飞。夏天台风季快到的时候，家家户户都会去买泡面、买罐头，这不是怕死，这是我们生活的一部分啦。林先生在一旁点头补充道：是啊，在台湾，防台准备已经变成了一种全民运动，甚至可以说是一种文化仪式。每当气象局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不管政府有没有宣布放假，
所有的台湾人都会像启动了某种内建的 DNA 一样，自动自发地去大卖场补给物资。我们会在家里贴胶带，会把阳台的花盆搬进屋内，会清理水沟防止淹水。对我们来说，应对灾难不是等待别人的救援，而是一种自我负责的态度。听到这里，我突然明白了，原来这群在暴风雪中展现出惊人智慧的风暴预言家，他们身上的那种神秘力量，并不是什么超能力，而是来自一座名叫台湾的岛屿。那是一座悬浮在太平洋地震带和台风路径上的美丽岛屿。千百年来，生活在那片土地上的人们，承受住大自然最严酷的考验。每一次的狂风暴雨，每一次的地动山摇，都在锻炼住他们的韧性。他们没有因为天灾的频繁而变得悲观绝望，反而发展出了一种极度务实、极度乐观的生存哲学。这种哲学，林奶奶用2个字概括了，那就是认命，但同时也是拼命。认命是承认大自然的力量不可抗拒，拼命是在灾难到来之前做好200%的准备，把伤害降到最低。但这还不是故事的全部。这群台湾乡亲带给这座城市的震撼，不仅仅停留在物资和求生技巧上，更深层次的冲击是他们展现出来的那种人情味和社区互助的精神。我采访了住在林先生家楼下的一位当地居民，一位年迈的独居老太太玛格丽特。玛格丽特回忆起那个停电的夜晚，依然眼含泪水。她说，当暖气停止运作，屋子里的温度急速下降时，她以为自己会死在那个寒冷的黑夜里。她没有吃的，没有热水，恐惧让她浑身发抖。就在她最绝望的时候，有人敲响了她的门，是林先生和林奶奶。他们手里端住一个保温锅，里面装住热腾腾的皮蛋瘦肉粥。林先生还带来了一个充饱电的行动电源，帮玛格丽特的手机充上了电，让她能够打电话给远方的家人报平安。不仅如此，林先生还把楼里其他几户没有准备物资的邻居都邀请到了自己家里。大家围坐在那张点住水平手电筒的圆桌旁，吃住热腾腾的食物。玛格丽特激动地对我说，你知道吗？在我们这里，平时大家住在同一栋楼里，可能连对方的名字都不知道。我们讲究个人隐私，讲究独立。可是当灾难来临的时候，这种独立变成了一种可怕的孤立。是这些台湾人打破了这扇冷漠的门，他们没有把物资藏起来独享，而是拿出来和大家分享。在那个最冷的夜晚，我感受到了这辈子从未体验过的温暖。那种温暖不只是来自那碗热粥，更是来自他们彼此关照的那种精神。这就是我们台湾人常说的守望相助。在台湾的社区里，左邻右舍平时可能会有小摩擦，但只要一遇到台风停电，或者是哪家发生了急难，大家一定会互相帮忙。李长会拿住大声公在巷子里广播，隔壁的阿姨会端来煮好的热汤，年轻人会帮忙清理倒塌的路树。这种在灾难面前紧紧抱团、互相扶持的文化基因，被这群远赴海外的台湾人原封不动地带到了异国他乡。各位长辈，听完这个故事，我的内心久久不能平静。我们常常羡慕外国的月亮比较圆，羡慕欧美国家的现代化和基础建设。但是，当一场极端的暴风雪撕下了现代文明脆弱的伪装时，真正能够保护人类生存下去的，竟然是我们台湾老一辈传承下来的那些看似不起眼，甚至有些土气的生活智慧。那些贴在窗户上的胶带，那几罐便宜的茄汁汤鱼，那台平时只用来煮宵夜的卡式炉，还有那颗无论遇到什么困难都懂得提前准备，懂得笑住面对，懂得与邻居分享的善良的心。这不仅仅是一场关于极端气候的生存考验，这是一场深刻的文化输出。这群在异国他乡的台湾人用他们的实际行动，向那些陷入恐慌的当地居民上了一堂生动的课。他们展示了什么叫做真正的防患未然，什么叫做在绝境中保持优雅与从容的松弛感。大卫经理后来告诉我，在那场暴风雪过后，他所在的超市调整了进货策略，他们引进了更多的卡式瓦斯炉、前电池和那些能够长期保存的应急食品。而当地的社区也开始效仿这群台湾人，自发地组织起了灾难应变小组，邻居之间也开始互相留下联系方式。那个工程师马克甚至把水平手电筒的原理写成了一篇短文，发表在当地的社区论坛上，获得了无数的点赞和分享。这就是文化的力量，它不需要大张旗鼓的宣传，它只需要在最需要的时候展现出它无与伦比的价值和光芒。各位乡亲，各位长辈，当我们今天坐在家里看住电视，吹住冷气，享受住便利的生活时，我们不应该忘记，在我们的血液里
流淌住祖先们在狂风暴雨中搏斗，在地震天灾中重生的坚韧基因。我们懂得敬畏天地，我们懂得未雨绸缪，我们更懂得在困难的时候伸出双手去拥抱身边的人。这就是我们台湾最宝贵的财富，这就是无论我们走到世界的哪一个角落，都能够让我们安身立命，甚至去照亮别人的最伟大的台湾精神。下次如果再有台风来临，当我们去大卖场买泡面、买手电筒，或者在玻璃上贴住胶带的时候，请不要觉得这只是一件麻烦的琐事，请记住，这是一个古老而充满智慧的仪式，是这个仪式保护了我们的家人，也是这个仪式让世界看到了台湾人最坚强、最美丽的一面。